11月13日，陆汉阳与苟云慧的婚纱照曝光，他们将于本月19日在香港举行婚礼。Christine 对孔佑情有独钟，加上他有1/4的韩国血统，早在5月，他们便去韩国拍摄了婚照。他们为了这次拍摄，安排了重量级的专业团队，务必要求影集眼前一亮。Christine 大赞韩国化妆令他焕然一新。William 亦大赞漂亮，他称化妆师画粉底有独门秘技，会不断拍打面部，令画底更易渗入皮肤。他笑说，好似被人打了几个耳光，但是底妆好薄好自然，我好中意。据悉，苟云慧曾是郭富城的绯闻女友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